你们有没有那种随手一拿却惊为天人的购物经历？思思先来，就是这一款经典鲜活纯牛奶，真的是顺手一拿，直接给我喝惊艳了。这绝对是我近期买到的宝藏牛奶，一定要分享给大家。明明是常温奶，但喝起来就这真的不是从冷藏里拿出来的吗？口感很鲜甜，浓郁又轻盈，没有奶腥味。甜味就像牛奶糖化开的时候泡出来的自然清甜，咽下去之后呢，连口水都是奶香奶香的。我知道有很多宝子和思思一样，像在这个季节不太敢喝冰箱里直接拿出来的牛奶，怕肠胃受不了。但是这款奶就是不冰也好喝，喝完喉咙会很润，回味也很干净，也不会粘嗓子。你们喝了就知道了，好喝的秘密都写在了瓶身上。它用的是3重锁鲜工艺，向阳锁鲜工艺，让口感更鲜活，没有异味。RO 膜过滤工艺，保留香醇口感。我特别研究了一下这个 INF 0.09秒超瞬时杀菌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把牛奶最鲜甜的那一刻锁进了瓶子里。你有这么先进的技术进入了牛奶界，建议所有的牛奶品牌都按照这个卷。奶源也靠谱，从那儿出来的都是好奶源，每一口都特别的安心，营养也没落下，给老人孩子喝都 OK。上班上学的时候，口袋里揣一瓶都特别的方便，拧开就是那股又香又浓的鲜活感，真的打破了我对冷藏鲜奶才有鲜甜味的刻板印象。这么好喝的奶不配咖啡，太可惜了。思思就用它来复刻一杯冬日人气款卡美罗焦糖拿铁。咖啡和牛奶一融合，焦香微苦感会把奶味衬托得更加的明显。嘿嘿。奶香味是那种又新鲜又蓬松的，顺滑饱满。这款奶好适合做咖啡的，再配上樱桃小丸子最爱的卡梅罗焦糖，感觉这一杯在咖啡店怎么都得120吧。再加2分钟轻松复刻，这快乐属实有点划算。这种亲手淘到好货的快乐，真的比上网加入购物车要强烈100倍。真心建议大家有事没事都去超市逛逛。比如这款奶就进入了思思的回购清单，建议能买到它的宝都去试试。